身在嘞，哎呀，我要把它再生怀啊！哎呀，有些我们嘞不常带嘞，哎呀，你可跟他也应该啊！那是高万丈的玻璃杆嘞，哎呀，积水不忘啊，挖真人呐！哎呀，他跟买水嘞送给你嘞，哎呀，他又有心了，你就跟来。每年记得嘞，那就好嘞。哎呀，那就喊他绑架桥啊！哎呀，有时我们嘞成双对嘞，哎呀，记得给他发红包啊！都是嘞好兄弟嘞，哎呀，我先老妹呀冇多意呀，哎呀，有时我们嘞成不了嘞，哎呀，你跟他他也好事呀。都是嘞开玩笑嘞，哎呀，交代老妹呀，什么教啊？哎呀，但我都是嘞帅哥仔嘞，哎呀，隨你跟啊來結交啊，跟誰啊來結交啊？口口聲聲的都講錢嘞，哎呀，老妹想錢咯，想家庭嘞，哎呀，家人你就嚟嫁給我嘞，哎呀，愛情你就啊嫁人緣啊。哎呀，兩個老妹嚟跟住他嚟，哎呀，開口中聲啊，顯大樣啊！
有钱我也来不给你嘞，哎呀，你们两个啊谈钱量啊。你家中嘞不一般嘞，哎呀，有钱了莫想啊来成双啊。不再娘啊！哎呀，既然老妹嘞这样说嘞，哎呀，问你钱财我要几多啊？哎呀，你要几多嘞？你就讲嘞，哎呀，总有一句啊话是路啊。天嘞，哎呀，開口就要啊更多錢啦！哎呀，你們的人才嘞也不好嘞，哎呀，價錢不止20萬元啦！在嘞也可以嘞，哎呀，首先来走啊过地气啊，哎呀，樓房車子嘞樣樣有嘞，哎呀，你來嫁我啊是你的啊。兩個阿哥嘞不是的嘞，哎呀，買個要長啊天白天啊，哎呀，你們啊要來嘞先嫁我嘞，哎呀，或許我才啊給你錢啊。就要嘞講感情嘞，哎呀，為我講金啦，又講銀啦，哎呀，開口就要嘞10萬塊嘞，哎呀，我怕給你呀不放心啦。